Hello，我是麻薯，YT 名字叫 Low 八本，名字叫卤肉。今天是我第一个影片拍这个天天乐园的钓鱼，先去钓一个鱼线。看看现在能不能钓到金鱼或者旗鱼线。钓个鱼线。先来个100连钓，100钓，试试看能不能钓到。又不是大鱼继续钓。先试试看20分钟能不能钓得到鱼。跳。这对我小朋友讲，因为是蛮小的，太小的话几乎没什么必要钓。手出汗。
线，我们第一段线。这些扔掉，太小了，不上去。我应该会拍2部片了，因为我主要是要拍那个 replay 的蓝色。这是我的怎么说呢？就是另外一个游戏吧，第2个游戏拍的吧。第1个是拍 replay 的，各位。有兴趣的、想加的 VP 好友的，可以在底下留言。偶尔会邀请一些观众上来打那个 VP。可能观众赛的话，粉丝赛的话，应该是7月中会举办一个VP 的狼人杀，就我一个人，然后其他都是粉丝的那种。对，赢了的话。就会发送一个礼物吧。看一下，这个买继续跳。看看能不能get到旗鱼。刚在看东西，难到，就紧张，手慢。这个钓鱼的部分100条的话，我会分2部影片拍吧。再钓个5条，我就会分下一段。就这样，所以看看有没有虎鲸鱼钓一下，看看有没有钓。
应该是差不多这个时间可以钓的吧，没记错的话。对。钓一下。现在先拍第二段了，各位。